小七想要上船，可是他够不着，该怎么办呢？如果有码头，小七就可以从码头上船啦。看，是工程车队过来啦，准备建造码头。工程车队，你们来帮忙啦！太好了。首先，运输车卸下木头，接着到不二，不二把木头夹起来。掘机已经做好准备，跃跃欲试了。过来，把木头敲下去吧。好啦，再卸下第二根木头。不二过来夹走。修出轮子。
想把潘洒叉拉上来。可是装载车够不着，怎么办呢？有了，旁边有一些木板，把它铺下去。装载车来试试看，能不能够着。这个办法行不通。哦，对了，潘洒叉，你别怕，我去找挖掘机帮忙。挖掘机，我需要帮助。好的，装载车，快带我去吧。
就装这个小的吧。你们看，九九的轮胎装好了，又可以出发喽。嘿，装在车，前方是隧道，要小心哦。嗯，真出不去了，只能等待救援了。救援车队出发吧 ！Go， hello。该怎么办呢？先让挖掘机来试试。挖掘机把石头勾下来，放到地上。接下来看叉叉的了，叉叉搬起石头放到旁边。嗨，你到你了，推土机 Go， 推土机要来搬走石头。嗨，使劲啊。哦，石头散开来了，有了个大口子。木材运输车想从这里开出去，可是它的动力不够。糟糕，隧道开始塌了，得赶紧做一个支撑隧道的架子。木材运输车从车上夹下一根木材，装载车来用木材顶住隧道。成功了，挖掘机继续把石头挖走，要加快速度咯。嗯，推土机也来搬走石头。还有叉车，快点把石头搬走吧。你们再等等，石头马上就要清理完了。 OK。装载车要开始工作了。
石头，放在这里。池塘里。